5000二段图。哇！睇呢场赛事相当紧张啊！第一场嘅赛事一号李泽钜咧一起步就领先紧噶啦，三号陈志光就中规中矩，见到佢都好努力咁跑紧上嚟，跟住就开始有啲距离啦。到后嘅咧就有二号李嘉诚，哇！四号五号郭基辉、郭基宏尾段冲紧上嚟，跑咗二号头啦。场赛事边个跑出咧就真系未有分晓啊！上星期地产界新闻多多，91岁嘅四叔李兆基终于都宣布退下火线，交棒俾两个仔 Victor 都独担大旗出席李超人退休之后第一个业绩，新地接班人落喺第三代基俊、基辉、基宏手上。新世界就同叔过身之前，钦点长孙郑志光接棒。比较咁多接班人各有千秋，最后生嘅莫过于新鸿基两个执董郭基辉同郭基宏，紧随其后就新世界副主席纯官大仔郑志光。名牌学府毕业又点少得呢？除了李嘉诚，其余四个都不是读美国史丹福，就是哈佛。Victor 在结构工程硕士，化学博士，真是冇得输啊！至于作风就个个都不同特色啦。啱啱上任嘅 Victor 行事踏实，毕业之后加入长实。94年升任做集团副主席，立咗唔少功绩。而阿爸李兆基锡到窿嘅李嘉诚，虽然俾市场话咁多年都冇乜大表现，都是俾林高远扶正的啦。但都无阻去上位，前几年接任恒发主席，最近就开始负责香港业务，出名勤力的郑志光代表作就是外界觉得他有活力的，但就有少少怀疑不实啦。而新鸿基最新的接班人基辉和基宏就仍需努力啦。两位主力负责不同的国内房地产，但始终重心基宏抗压性未够，基辉又有个阿叔看住，不易发围的。中意夜蒲的基辉到现在还未定下来，反观基宏就娶了凤凰卫视主播赵晴晴，帮老公拓展大陆人脉。而郑志光老婆袁雅颖不名牌大学毕业 ，CV 好靓，去年同老公一起捞埋教育界。李嘉诚老婆徐子淇就最多人识，结婚生咗两仔两女，就落力做慈善，成日都见到佢好多慈善活动噶啦。Victor 同老婆王富顺先生咗三个女，但王富顺都知老爷潮州人，始终想追仔，后来改名王丽乔，王丽乔深居简出，深得老爷欢心噶。